搬家，然后弄得比较晚，但是太饿了，然后明天就要上学了，所以呢，今天放纵一下，可以吃一些。主要现在这个点好像没有什么可以点的了，只有汉堡王。你们那边应该中午吧，在干嘛呢？是的，在长痘痘。我毕竟还是个青春期男。你看这杯子，哈利波特那天去看秀的时候拿到的。单纯吃播。你们有人喜欢吃这个腌黄瓜吗？我的天！还可以。我第一次吃这个汉堡王的这个汉堡呀，我之前没吃过。给大家最近推荐一些新歌吧。好的，我的天，怎样？这边美国全是垃圾食品，真的。给大家推荐一些新歌。最近有听那个新上的那个吗？我看。先推荐一些比较轻柔一点的歌曲吧。哇！嘟嘟嘟嘟嘟嘟嘟。这首歌感觉挺小众的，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叫 We Good。Nobody asks 'cause they know. Grateful, only real ones at the table. 'Cause we stay ice cold in the July heat. Heavy weight, so don't take us too lightly. Keep the circle locked, and if you lose that key, we gon' cut you off like your Siamese. Oh, I know we never do what we should. 'Cause oh, we're so forever missing. 大家别刷礼物啊，别刷礼物，我反正也收不到。So be good, we good, we good.
nothing to the social. No, bro, we're not gonna take a photo, so we go home. Isolated like we made it. Everybody's sick as fuck. Elevated and they hate it. Pretty much sums it up. Oh, I know we never do, but we should. Cause oh, we're so forever misunderstood. Hey, so we good. We good. We good. We good. Isolated like we made it. Everybody's sick as fuck. Elevated and they hate it. Pretty much sums it up. Hey, so we good. We good. 给你们看一下他们这边送的那个芬达有多大啊？这个是我们可能平常正常水杯，可能跟手掌心差不多大。这是他们送的芬达，跟正常水杯对比一下，就是这是我头，这个是个芬达，就是我的拳头只有这么大。不知道咋喝。这是个 iPhone， 这是这个，而且这个都是大的那个，太夸张了。再给你们分享另外一首歌，这个我不知道，我觉得你们应该都听过吧，在那个应该在抖音上挺火的吧。我当然有痘啦，我又不是神仙。当然了，就如果没有这么晚睡，不吃太多的话，应该也不会长那么多啊。馋了吗？有人想吃吗？这是好像他们挺出名的一个，这是他们薯条，还送了一个薯条。我这还不如不送呢，这只有一根儿。昨天你们看到那个视频了吗？那个 challenge 视频，我觉得特别搞笑啊。可以。挺好的。其实你们
你们都说想我了，我的妈呀！你们知道吗？我下个月就要回来了，下个月初就要回来了吧？还十几天又要见面了，我的天！不是参加音乐节吗？吃完了。OK， 我吃完啦，那我准备来睡觉啦。音乐在哪里嘛？我好像也不知道在哪里，我一直都没有来得及问来着。你们去私信一下那个工作室呢，我那个音乐工作室，你问一下他，但应该还没公布了，所以哎呀妈，还不会说，我也不知道在哪，我真不知道在哪。江浙沪吗？应该不在吧？我不知道，真的得问一下。我们不是在江浙沪刚办完演出吗？对。哦，这首歌叫这个，刚才都已经放完了，居然！等一下啊，你们知道那首歌叫啥吗？这个。再给你们分享一首歌，我就准备先撤了。这首歌 Billie Eilish 的 Bossa Nova。 今天刚刚买水了，这个房子没有水，我这个是刚刚偷摸去楼下接的水，他们有饮水机。对，房子没水。我现在早上一般没课，我选的非常机智。我得看一下，你看我选的课，我看一下是几点到几点啊？我好像星期四都没课，明天星期二是第一堂课，明天星期二我只有下午有课，晚上6点
6:20到8:50，我的妈呀，这么2个多小时，2个半 ，OK。然后星期三从12点开始有课，星期四没课，星期五有1堂课，11点有课。星期一我全天的课，从中午12点到晚上11点都有课。我们那个图书馆好像1楼被封了，我之前特别喜欢去我们的图书馆1楼，因为风景好，然后那个坐着挺空旷的。现在1楼被封了，现在完全不知道应该去哪里了。应该2楼，因为它是那种格子一个人一个人的那个私密空间，所以就不好，不就那个叫什么，就感觉特别密闭恐惧症。我们这个大学就是有一个特别烦的点，就是它没有一个公共区域，没有一个校园，就不像国内有那种操场，或者比如说像那种，我也不知道，可能哪怕有个食堂吧，我们这边连食堂都没人去。是谁一直那么执着啊 ？Whatever 是什么歌啊？我看一下，是泰国的吗？是这个吗？是这首歌吗？这什么东西啊？对呀，现在大家都喜欢看这些吗 ？Whatever 甜妹舞，这抖音上的，我的天，我的。打扰了，不是，你这个咋不直接叫我跳 Blackpink 呢？给你听真眼 NCT 的新歌吧。你们听了吗？这首歌挺好听的。我觉得有点像那个 Maniac 和 Boss 的结合。我明天开学，你们不是不让我那个回复了吗？我只有跟你们直播 say 个 hi 了。或者以后你们那个还是你们自己挑问题我来回答吧，还是之前那个比较方便，你们挑个前10个问题我来回答。
哎，你们觉得这一段像不像那个 Way Up 呀？等一下我看一下，这个。让我找一下 Way Up 的那个旋律是啥来着？就是我那个 part 前面的那个叫啥来着 ？Right now 爆棚的自信心，哦，就这个。等一下，我看之前是啥？我真的就是那。然后那个他那个 Baggy Jeans 是啥来着？有一点像不出来。我给你看啊，还有什么歌？给你们安利一些歌曲，你们可以没事的时候可以听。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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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首歌也还可以。这首歌叫《This Is What Love Feels Like》哦，《This Is What Falling in Love Feels Like》。郭子为什么不活跃了吗？郭子活跃吧，只要我去商务活动，他都活跃啊。你可以问问他为什么不接，可以问他为什么不接剧和综艺。有了这两个，应该他更活跃吧。哎，你说还真挺神奇。我们应该算是内娱唯一一个没有综艺和影视剧支撑，靠音乐的艺人。如果按这样的逻辑来说，我们还挺抗揍的哈。那天我看到有一个是你们谁说来着？说作品就是我们的底气，我觉得这个非常的对。我们如果你们被欺负的话，麻烦把我的专辑发给他，让他听一下。我们已经开始做下一个专辑了。大家这次整体我觉得我们之前说没有达到我们的预期，其实指的是我们投入太高了。如果我们只是就是草率的发一发专辑捞钱的话，那肯定赚爆了这次。只是说这次整体投入太大了，所以才会出现那种情况。我的天，哇，这演太久了吧？这首歌也挺好听的。
对啊，不喜欢随随便便作品。对啊，确实啊。你说我们正常的话，我们本来其实我最初我们做这一行的原因也是就是想要有好的作品才做嘛。那如果只是随随便便的话，那纯属捞钱的话，那你说哪儿捞不是捞呢？非得在娱乐圈捞，这么难捞？对，我看你们在超话里面有些人说不自信啊，你别不自信啊！我说的专辑没达到预期，指的是我们投入太高了，你不要理解错误。你看，我们有线下，还有惊喜礼盒，还有实体专辑，各种周边，一会儿又有帽子。哎，你们有人买到这个吗？白色的款，我看好多人只买了黑色是吧？白色比较低调了，黑色比较就是突出了。没有白色吗？嗯？没有白色吗？真的吗？只有黑色？你看白色的，现场给你们试戴一下。这个鸭舌帽当时我选的一个比较好看一点的那种版型，就比较适合，因为它压的比较低，可能比较适合跳舞那种吧。但同时它也不挡视线。它其实白色没有什么好不好看，它其实就是一个正常的白色帽子。我那你们得去那个私信一下那个小管家，就那个微店的那个小管家，跟他说一下你们想要这个白色帽子。他特别听话，你们想要啥，每天都在跟我发信息跟我说啊，你们想要那个应援棒，你想要那个那个套，也想要那个娃，然后想要什么各种各样的东西，有些人还想要小卡册，太多东西了。对的。现在这个直播仅供家人观看啊，就是那些喜欢我舞台上帅帅气气、完美化妆的样子的朋友们，麻烦先退出。明天给你们看。现在仅供就是我的妈妈们。现在那个现在非 Cosmo、Olem、Nova、Apollo 和 Leonis 的专场啊，这个是云影天专场啊。这是一首非常浪漫的法语歌曲，如果你们想要来一个烛光晚餐的话，可以放一放。叫 Que reste-t-il， 我发不出来，这个发音非常困难。Un paysage, c'est bien craché, et dans un âge, le jeu visage de mon passé。Que reste-t-il de nos amours？ 我这个学期又选了法语，我真的就是那个叫啥，得寸进尺，对，就是非得海选，就为难自己嘛。如果哪天去那个叫什么时装周，可能还会用得上。
这个歌也可以，是 Miley Cyrus 的。Miley Cyrus 的嗓音确实不太一样，非常特殊。我们跟那个楼楼还拍了那个 Attention 的，只不过 Attention 的还没有发而已，可以期待一下。那个我觉得非常好看，也很搞笑。之后你们不是期待那个吗？那个我之前说的那个打歌来着，还有那个直播，我们后面可能打算把它做成线上的，就全部集合成一个线上，然后包括 Flag 的 MV、Attention 的 MV、Physical 的 MV， 还有 Like a Flower 的 MV， 其实这些都还没发，这些其实物料特别多，但是到时候可能把它全部集合在一个线上的 Live 把它给放出来。你们有什么好奇的吗？给你们汇报一下工作。反正我下个月要回来了，我基本上每个月都得回来一次。你们不用那么伤心了，感觉每次得送别好几次，一学期送别好几次。肉肉嘛，肉肉在成都啊，肉肉跟那个肉肉跟我家人们在一起。纽约时装周去年是几月份来着？我搞忘了，应该我不知道吧，主要看。回来一趟机票能赚回来吗？哈哈，这个就得看啊。我们学校建了一个新的那个教学楼，那个新的教学楼还挺大的，特别像那种。有点像那种博物馆的感觉，还挺漂亮的。底下还有打篮球的地方。租的房子，对啊，租的房子。T vlog 下一个 T vlog 太难剪了，真的，主要是得静下心来。我平常做一个 T vlog， 你看从拍，可能拍个2-3天密度的拍，然后拍完了之后你要剪，坐下来剪一个 T vlog， 你们看它虽然就10几分钟或者5-6分钟，但剪的话起码是一个星期的工程。这一个星期基本上每一天都起码得剪2-3个小时。一个星期剪，但当然你也可以一次做下来，就是花个10几个小时去剪它了。
新专辑的风格不太一样，新专辑风格更偏向那种你们可能听到的比较更偏向于pop 一点，不会有那么多舞曲，就应该不会有舞曲，对，是那种更偏向那种欧美风一点的，就是 pop 歌曲，像你们听的 Justin Bieber 啊 Charlie Puth 这种吧，可能 R&B 对。Switch 在啊 ，Switch 在下一个专辑，只不过还知不知道不一定还叫 Switch 呢，因为 Switch 应该也会大改变。下一个专辑里面总共3首歌嘛，这本来下个专辑都没了，因为这个专辑亏的有点忒多了，然后后面我们就是靠接了一些音乐节，然后再加上你们不知道突然猛冲了一下那个销量，然后就把它冲出来了。第二个其实还蛮突然的，蛮意外的。主要我们每次投的那个太大了，有点不太那个叫什么，不太咋讲呢？不太理性。我看啊，给你们听一些其他歌曲。啥？对。真的，我看好多人哦，那个就是等一下，哦，这首歌也很好听 ，Shawn Mendes 的 Where Were You in the Morning？ 等一下，我连一下蓝牙，怎么突然断了 ？OK。You said that you were staying over, but then I woke up to the cold air. How could you make me believe that there was something in between you and me? Yeah, I look around and I don't see you. Where were you in the morning, baby? You didn't leave your number for me. 我的天，那些就是刷很多字的朋友们，我是看得见你们的，你们不用刷那么多了，我知道了，我看得见。促成什么时候上线？上次说过了呀，朋友，上次说过了，来中国香港，好的，我听到了。成都开 live house， 开，发大财，谢谢你。为什么不去韩国打歌？韩国早晚都得去打的。但其实也真的很奇怪哈，我真的内娱好像真的没有人去韩国打歌，包括你看那些真的会就是从韩国回来的好多人都不会去打歌哈，很奇怪，我也不知道为啥。我还有5分钟我就跟你们 say 再见了。那我看现在有说直播多久吗？41分钟，我的天！我居然吃了这么久，吃完我准备睡了。其实你们问了很多问题，我都好像回答过呗。你们那个，如果有其他好奇的，没有好奇的，我就 say goodbye 了。
拜。